想要把漂移车玩得很丝滑，那你需要一台综合操控都非常好的车。经商的 MA020在4驱漂移车中是无敌的存在，原厂状态下就可以做到非常多精准的漂移动作，且对新手非常友好。不仅仅外观有着出色的高度还原，真车细节设计的让玩家更省心。太多小白不懂调试及安装车辆，而它已经替你解决了。